青玉案，辛弃疾。东风夜放花千树，更吹落星如雨。宝马雕车香满路，风萧声动玉壶光转，一夜鱼龙舞。鹅儿雪柳黄金缕，笑语盈盈暗香去。众里寻他千百度，蓦然回首，那人却在灯火阑珊处。东风起处，千百株树木都在夜间成火树，开了银花，还吹得星星似的灯火如雨点般洒落下来。华丽的骏马和雕花的车辆往来不绝，整条街上都弥漫着香气，美妙的箫声响起，玉壶灯转动着光亮，鱼灯龙灯彻夜舞个不停。姑娘们带着鹅儿雪柳的首饰，配挂着黄金丝缕，她们娇媚地说说笑笑，从眼前经过，一阵暗香随之而去。我们在人群之中寻他千百次，终也没有找到。忽然回过头去，发现那人却独自个儿站在灯火稀少的地方。山。